小李，你和陆群在哪儿呢？是不是我记错时间了？怎么一个人都没有？今天根本就不是周年庆，对吧？今天是属于我们的。明晨，我知道你的担忧，因为你曾经是被留下的那一个，你害怕，我也像你一样受到同样的伤害。但其实你不用，不论是时间还是距离都没有办法将我们分开。不就是时差吗？我可以在早上陪你吃晚餐，可以在晚上陪你吃早餐。你睡前我一定会给你打视频让你看到，我不会错过你的生活。带上了它，我们就可以随时感觉到彼此的心跳，这是从来没有分开过那样。不论什么时候，不论你在干什么，我们一秒都没有分开。现在呢，正是一个你人生中非常重要的追求事业的阶段。但现在组成一个家庭可能并不是一个非常合适的时机，在你离开之前，我要给你一个承诺。我苏清澈会一直爱着你。